Hello，大家好，今天我们再来读一小段六祖坛经。上次我们读到了慧能的诗句菩提本无树，明镜亦非台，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今天的话，我打算呢，上次有提到我要去圆觉经那边找一下相关的诗句，就是关于这两句上次我们有提到说，菩提自性呢本身呢是没有物质实体的，般若智慧呢也并不是呢我们平常所使用的第六意识心大脑的逻辑思维心所以说要修菩提自性呢，要启发自性呢，不是从肉体，也不是从第六意识心上面下功夫然后我用了一个地球跟太阳的譬喻菩提自性就像太阳一样。那我们呢，落入后天轮回呢，就像在地球一样。地球上呢，有天气的变化呢，云雾的变化呢，都是发生在地球上的，发生在我们的心中、潜意识当中。那当地球上乌云密布的时候，天气变幻莫测的时候呢，我们心境就有顺境和逆境，而且呢，我们就不容易看到呢地球外面的太阳。因为天气不好的时候，阳光被遮蔽了所以我们潜意识当中如果妄想执着、贪嗔痴爱太多的话呢，我们就不容易觉察到内在中的自性智慧就是用自性智慧，就是用太阳来比喻，然后用地球和太阳的关系呢，来比喻我们第六意识心、潜意识和菩提自性的关系菩提自性潜藏在我们意识深层，就好像太阳在地球的外面一样。那地球不论发生什么事情呢，太阳是不受影响的。地球上呢，暴风雨然后呢，乌云密布、打雷闪电，太阳是不影响的。不要说太阳，你如果坐飞机飞到高空那个无风带的时候，你会发现打雷闪电都在你的底下，在那个云层底下而已。当你飞的高度高过了那个云层之后，你就发现苏东坡有一句话说：也无风雨也无晴，就是那些风雨都在你底下了。然后呢，在这个无风带，其实你看到都是晴天，因为这个太阳是本无动摇，它本来就一直太阳光一直在照嘛。你在地球上，你就能够被这个温暖、被这个阳光所滋润。可是呢，当你在这个云层底下的时候呢，就有生灭，就有这些天气的变化。当你到了高空无风带，甚至你到地球外面的时候呢，这些天气就影响不了你了，所以何处惹尘埃？那神秀修行，因为它还在身心的层面，所以它要时时勤拂拭，勿使惹尘埃。因为它在天气这个云层下面，所以他要时时勤拂拭，勿使惹尘埃。而慧能他到了云层上面了，所以他说，不对啊，我这里他在太空里嘛，在太空里太阳光照过来，他说本来无一物啊，我这里本来无一物嘞，何处惹尘埃？地球上的尘埃能跑到太空去吗？没办法，对不对？所以地球上的这些尘埃呢，这天气变化的话，有办法跑到太空去吗？没办法嘛，对不对？所以说这个是最主要的关键差异六祖慧能的诗句呢，他点出来的重点是神秀他还没有达到的境界，所以说五祖说神秀诗句是还没入门，还未入门那这里我来跳一下《圆觉经》里面呢，有几个段落也在讲这个身心就是说身心并不是生命的本质你看文殊菩萨问佛陀嘛，众生为什么会无明呢？那刚刚我在地球跟太阳的譬喻里面，无明就好比这些乌云众生心中为什么会有这些乌云遮蔽，以至于他们看不到外太空的太阳呢？太阳就比喻我们自信那因为我们一般人如果没有学习之前的话，没有接触到这些传统文化经典或是佛典的时候，我们都不知道自信智慧的存在。所以我用太阳来比喻自信，然后呢，地球比喻我们后天，然后地球上的乌云来比喻无明。大家有时候就会不了解，没有办法去想象。
其实太阳是在我们心中的内心深层，然后我们的第六意识心呢，还有我们潜意识的这些我相呢，它就好像云层一样，你要突破这个意识上的这个云层遮蔽之后，你才能够觉知到内在自信智慧的存在。所以说，一般人没有修行的话，没有接触过的话，会是连这件事情都不知道的。你不知道说生命的本质是什么，也不知道说般若智慧、自信智慧的存在，就好像活在这个乌云密布的地方一样。那这里圆觉经也有提到啊，一切的众生呢，无始以来呢，在轮回中已经轮回了非常久了。所以说东南西北就像在这迷宫里一样，轮回境界就像迷宫一样。然后你久了之后，你方向绕来绕去之后，你东南西北就没有方向感了。那这个没有方向感譬喻的是什么呢？我们的自信智慧本来是在相当于在宇宙中，它没有落入后天的时候是没有没有身体的，没有物质身体的。那没有物质身体情况下，也不会有我们这个大脑思维心哦，这都是后天的，身心都是后天的。所以说，在圆觉经里面就也是呼应了这一点哈。一开始哦，你看在文殊菩萨章开宗明义啊，大智慧的文殊菩萨他就直接说了，众生无始以来轮回太久了，以至于忘记生命本来面目，所以呢，妄认四大。四大就是地水火风，就是这个物质肉体。地就是什么？固体的，像我们的骨头、骨骼嘛。然后呢，水呢，就像我们身体里面70%都是水，流体的。火呢，我们身体有循环，心脏会跳动，血液会循环，能保持恒温，就是火，有热能。风就是这个呼吸嘛，一呼一吸之间，还有说身体的循环，这是风。那我们的身体就是有地水火风的机制，你可以想象它是一个，比方你可以用这种方式观想，你想象说这是机器人 AI 机器人，它有这样的设计，由地水火风设计而成的肉体呢，我们长久以来以为这就是我们的本我的身体，就是有这个肉体的。然后呢，我们的这个身体形成之后，它有机能，它有跟外界沟通的能力，就是眼睛看到光线，收集光讯号，耳朵收集音波，鼻子收集空气当中这个味觉的这些分子，嘴巴收集这个食物当中的也是口味的分子。然后呢，我们的触觉感受到温度，感受到温暖，感受到物质的这种刺激、压力，还有我们的意识心，可以把所有的眼、耳、鼻、舌、身的讯息呢，做一个统一的处理和分析，就是我们的大脑分析器。我们就把这个肉体形成之后，把这个6层色、声、香味、触、法，就是这6种讯息呢，在我们心中形成了一种感觉。大脑分析之后，形成了一种思维，形成一种情境，形成一种对自我的认知，种种的感觉呢，就是形成了我们的心。换句话说，我们凡夫所认为的身体和所认为的心境，这些其实是不是真我哈？所以说，圆觉经里面也是呼应了这一点，就是说，菩提本无树，菩提自信本来就没有物质实体。真正的般若智慧，我们真心呢，也不是后天的第6意识心。所以说，就是互相呼应这样子，这些呢都是重点中的重点。那我们今天的话就是先读到这里后面还有其他的另外一段还有文句呢，也是呼应身心的，我们就明天再看。我们今天读一小段就好。那我们今天就读到这边喽，大家也可以有兴趣的话，也可以自己去研究一下。那我们就明天见喽，拜拜。